没人要的烂树根，大爷竟直接将其放在食槽里不断敲打。殊不知，正是这看似奇怪的操作，竟做出了意想不到的美味。但如果你观察得足够仔细，或许就会发现，这些烂树根可不是普通的凡物。在我国的长江以南地区，这样的树根可以说是宝贝一样的存在。它深藏在泥土之下，只有在潮湿的山林里仔细寻找，接着再一点点的挖掘，才能将其开采出来。而这就是蕨根。将挖掘出的蕨根清洗干净后，不断敲打，接着用水冲洗过滤，就能提取出大量的蕨根粉，将其高温炒熟，就能做成蕨根粉团，是我国南方地区餐桌上常见的美食。那么你吃过吗？